大家好，我是张师。看那个八字的皮了趴了里面的吧？这个是之前在网上看了2个空调，今天那个师傅呢把空调拉起来，这儿装了一杆屋了，装另外一杆屋，在那个头这儿装了个外机器了。需不需要啥子帮忙的？要得。这儿的外机呢安到差不多了，师傅呢去撇管子去了。他想弄到墙上的话，那么子要弄个支架，管子也要加长。我就直接说的，我说直接弄到这个头来，管子呢也不需要加长，也不需要支架，2台机器下来嘛，害怕是要省100块钱哟。这个呢是变频的，那个是定频的。搞活动的时候抢了1台，他官方他就不让我抢了，然后2台的价格是一模一样的哈。空调呢安好了，这儿呢都开起了的，在那儿进屋噻，就凉凉快快的哦。这儿呢把纸箱箱的起来收拾。有嘛那个的启动那个的中国晓得启动那个。我爱去骑龙啊！哦。你们一天在也忙哦，有啥东西呢？哦。肯定是省一下子多少钱噻。哦，多劳多得的嘛，嘎。我不想找钱，我不收在老子手里头了。哦，要得。慢了点哈。好的，放学我那天走了。好的。啊，有问题给我打电话。好的。慢慢骑啊，注意安全。哎呦！这空调安起了，开了哈儿，坐到里头，是挺凉快，汗水都不得出。看嘛，是娃晚上睡觉的地方哦，这个叫男人不应该说闺房嘛，就是卧室嘛。这个床呢是7年子回来的时候才买的，别墅的，买成300多块钱到400块钱，是板扎1.8米的床，那款的。这儿因为是只一个人，所以说就只摆了张床，摆了个沙发，整了个小衣柜在那里。等2天把那一个人接到进来噻，那对面噻就要整主妇柜了。这里呢再摆个床头柜，床头柜旁边呢还整了梳妆台噻，还是整面镜子，早晨起来，但是还花子装了嘛。这儿呢就把那个空调打了孔的那些灰灰儿来给它收拾来，确实凉快。这个屋收拾干净啊，刚刚呢把垃圾倒嘎。看嘛，朋友们，这里就是刷炒菜的地方哈。过来呢就是吃饭的地方了。这边这个角角呢就堆点杂七杂八的嘛，杂物间。这儿这个里头呢栽了点茄子，那里头是打算留着来栽玉子的。好，丝袜的住房呢就在丝袜的正前方这里。之前栽那些花呢，等一下太阳这么大，还是要牵点水管子来浇点水。这个万年青呢也晒得研究究的，然后呢还是给它浇点水来。看嘛，这里就是饲那养鸡养鸭的地方哈。我那几个鸭子，我舅舅都说嘎起回了。它这个东西是赔钱货，我想不怕热嘛。改天说不定给它开水一烧起，就给它把澡洗嘎，光溜溜的噻。好，那后面呢就是饲那的你的厕所，然后洗澡那些啊，基本上都在这后头，对不对？不听话，我跟你讲，3个全部一下洗澡。还是这2只鸡听话，现在是每天都保证2个蛋。先前摘的蒜苗那些啊，它去抓，像摘那个茄子、秧那些，它不去整了，才把它放出来。它们只每天游走着呢，生的蛋吃起都跟营养些。下一步计划就是啥子？把那个鸡娃子多买点回来喂到，多生点蛋噻。2天幺妹儿啊，或者是老表他们来了，也好吃噻。那个鸭子噻，说不定哪天就给它把澡洗嘎。听话哈，不准躁。这个太阳大的了，这个太阳也来景是
遭不住噻，在这研究修理。这儿呢，把卫生搞完，等下呢还是去冲凉噻，换身衣服嘎。兄妹，拜拜了。